白话佛法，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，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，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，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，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，修改我们的命运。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。人生一切行住坐卧，言谈举止，生活一切，其实都是在修行。今天你坐在这里就叫修行，你还能坐得下来很认真的听，说明你这个人有修养。你如果今天坐在这里坐没坐相，站没站相，你这个人就是没有修好，你这个人的心就是不稳定的。走路或者坐在那里或者言谈举止，一看就是知道你这个人的素质有没有修养。所以我曾经讲，中国传统文化里很有讲究，一句话一个字他就看你修养。你看这个人对你好不好，因为你自己的素质好吗？人家把你当回事，尊敬你的话，你这个人肯定做事一是一二是二，很认真的，都有道理的。你自己要变成一个让人家看不起的，你讲出来的话素质很差，做出来的事情你的眼神你的各方面，人家一看不上档次的，人家就看不起你了。师父要你们变成像菩萨一样被人家看得起，那以后你能到天上去跟菩萨在一起啊？你们不是要一世修成吗？天天要做菩萨吗？那你为什么不先开始学学菩萨的礼仪啊？坐坐不定，站站不住，眼睛他妈左看右看的，心不定的，你说这种人能做菩萨吗？所以师父跟你们讲啊，佛教中说无为，并不是让我们去做无为，就是做了之后不要以为自己在做，做了好事不要以为自己在做好事，帮了别人不要以为自己付出很多贡献很大，这是无为咯。但是你们现在，你哪个人做了好事不想让别人知道啊？还有很多人一看见领导来了拼命做，领导走了就不做，你说单位里的人看得起吗？虽然他也是被你看不起的一个，但是你同时也被他看不起，那你到底想跟他一样被人家看不起，还是你想做一个被人家看得起的圣人啊？两面派啊。所以无为就是大有可为，你只要努力去做，不斤斤计较。实际上无为就是不执着的而为，做了事情了不要去执着，你看我对他这么好，他怎么没有回报我啊？啊，我说他好话他怎么没说我好啊？你知道很多人呢，说人家好就是为了让人家说他好啊。他今天穿了新衣服去参加一个 party， 他一看见人家也穿了一件，哎呀你穿的真好看，那个人说是吗？不讲了，他气了半天，实际上他的目的就是说，哎呀你今天怎么穿得这么好看，那个人说你也是啊，你穿得很漂亮，他就等人家这句话的呀，他叫有为。我希望人家得到回报叫有为。师父教你们学佛不要去求回报，好好的把事情做好，无为而为，不为名利去做就成功了。你对老婆好，老婆当然知道你好啊，老婆对老公好，老公怎么不知道啊？你对孩子好，孩子怎么不知道啊？一切要无爱心，没有一种挂碍的心，你才能做出帮助别人对别人好的事情啊。否则你这辈子怎么能做得出帮助别人对别人好的事情啊？不可能的。跟大家讲一句，那个《金刚经》里面啊，有一句叫若菩萨有我相，人相众生相寿者相即非菩萨，就是告诉你们，如果你是一个菩萨，你不会有我做的事情，你不会执着于我，好人做了你就做了。就像我们小时候学雷锋一样，雷锋他为什么出名？因为他从来不讲自己做好事，所以他出名了。
有很多人做了都跟雷锋一样的事情，因为他讲了他就不出名了。所以菩萨的心中没有执着于我啊，对他人的执着，我为你做的啊，就是人相，他人的执着。哎呦，我为你们大家做的，我这件事情都是为你们大家做的。妈妈为我们做了一辈子好事，我们还都还不清的。他们默默无闻的为我们奉献，我们怎么样对他们的？想一想，若菩萨有我相，人相、众生相、寿者相，即非菩萨。你不是菩萨，你才会去执着。这是我做的，我为你做的啊，我为大家做的啊。我做了之后，也希望我自己啊，怎么怎么怎么，对生死的执着，那就不是菩萨。对一切的执着，就不叫菩萨。其实六道里面，人道是最好修行的地方，最好的修行地。因为佛陀曾经说过，地狱的众生啊，太苦了，很难修啊。天道的众生呢，太快乐了，也修不好；太苦呢，则无法修行；太快乐呢，会放逸懈怠。所以都不能成就道业，唯有人道众生。因为人道现在做人呐，一辈子不会苦到底，也一辈子不会甜到底。因为人道众生是苦乐参半。明白吗？只是很多人说我一辈子苦啊，快乐的时候你很容易忘记。你们年轻的时候快乐的时候早就忘记了，小时候痛苦的时候一讲马上忧郁了。所以苦乐参半，因为你逢的逆境啊，我们在人间如果碰到困难了、烦恼了、逆境的时候啊，可以激发道心。很多人苦的时候就开始念经。生病了，癌症了，相信了观世音菩萨，你救我了。平时好的时候喝酒啊，从来不想了。报应来了，苦了，观世音菩萨保佑啊，临时抱佛脚。所以碰到顺境的时候可以安心学佛。古时候高僧大德说，整心虑去菩提，为人道能为。整心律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修心，你把自己的心整，就是叫修。修你的心，怎么样修啊？去菩提，就是我要去学菩提。听得懂吗？要修心，要学菩提，为人道能为。只有人道啊，才能把它修好啊。只有人道能为，也就是告诉你们，人生难得啊。你们知道做一个人很难啊，投一个人都不容易。我问你们，动物多还是人多了？当然动物多了。你想想看呢，人啊不容易啊。所以不要轻易自杀，不通啊！你想，比你苦的人有的是啊，比你难的人有的是啊，有多少人没手没脚的，有多少人很痛苦啊，你已经好的了，不能再好了，自己好好的要懂得了，珍惜人生，用虚假的色身来借假修真。你们呢，跟着师父好好修呢，就心会越修越平静，烦恼都会过去的呀，你们着什么急了？困难也会过去的，你好了就要想到不好的时候，不好了要想到好的时候，你心态不就平衡了吗？你没好过啊？你看着你自己不好，你想想人家比你更苦的人呢、啊、你不就开心了吗？你看看自己，我头发白了，你怎么不看看很多人头发掉光了呢？你看看你今天，哎呦，我鞋子穿得这么不好，很多人没脚呢。你今天，哎呀，这整容整得这个样子，你看看很多人鼻子眼睛都没有的，很苦啊。你看看一个人，哎呦，这么漂亮，浑身内脏里都是毛病啊。为什么比呀？有什么好比的？好好的管好自己的身口意，不要多动坏脑筋。佛菩萨在天上，什么都看得见。我已经跟你们讲过了，你们只要求一定有果的，因为求就是因，
你种下的因果一定会有，因为你刚刚求的时候菩萨就要给你安排，如果解脱你这个困难，菩萨要算你现在功德做多少，你曾经有没有做很多的事情，你最近有没有结，这一切全部算好之后，菩萨会给你安排个时间，到了时候你这个事情就解决了。所以很多事情不是当场解决，过了一段时间一下子就解决了。你们记住，种下去的因不会长不出来的，种下去的种子不会长不出来的，只是你自己没有种好呀。有的时候你在种子种下去之后，你没有好好的去培养它，没有用阳光啊，用水啊，施肥啊，把它养大而已啊。希望你们好好努力，希望你们成为一个没有烦恼的人，这是我最大的希望。你们如果没烦恼，你们个个来了都笑得出来，开开心心，谢谢大家。